各位好，我是第一先生，是个谍报员。今天带来10大最强书报，10大最强武装社高手。克利贾作为大妈海贼团3将星之一，饼干果实能力者，光是制造出来的饼干士兵的硬度及力量，就可以压制鲁夫的武装社攻击。也因为本身很怕痛，修炼出强大的武装社，能将武装社缠绕于剑上，轻松的砍伤了4档状态的鲁夫。这武装社的强度也是有目共睹的，甚至能轻松打败力量型的怪声乌尔基。没有娜美援助的鲁夫，也可能会输给这实力非比寻常的克利贾。身为革命军参谋总长的沙波，从年幼时期就在革命军里接受格斗特训。德雷斯罗萨篇与巴吉斯对战时，在手上使用武装社的霸气，以龙骨爪轻松将上了武装社的头部护甲捏碎，且在双手上了武装社使用龙之突袭，破坏竞技场擂台的地基，造成坍崩。这熟能生巧的表现，才足以成为守护鲁夫的哥哥。索隆身为未来海贼王的副手，曾经承诺过鲁夫不会再输给任何人。经过2人间与鹰眼的特训后，就不曾输过，能随心所欲地将武装社的霸气缠绕于任何刀上。在德雷斯罗萨与全身武装社的皮卡对决时，也是一招武装副刀的3000世界解决皮卡。在和之国篇要被处以切腹自杀的时候，也将武装社包覆着小刀一记斩击，将建筑物砍半。2年后尚未陷入苦战的索隆，必是武装社中的各中翘楚。多访明哥曾经是天狼人的一员，在年幼时期就被激发出霸王社的霸气，可以说是天选之人。而对于果实能力的开发也是相当全面，武装社的打击及贴击，招招都能突破鲁夫局部武装社的防御，缠到武装社的鸟笼，连海军大将藤虎及索隆也无法斩断。而在接下来季狮子火箭炮钉在墙上后，还能起身战斗，称他为武装社高手也是实至名归。2年后回归的鲁夫，将3种霸气都发挥到了极致，能将武装社的坚硬融入自身橡胶果实的弹性，可说是进可攻退可守，使每次武装社的攻击都带有爆发性的冲击。因此能承受鲁夫4档攻击的对手，都是实力非比寻常高手中的高手。卡塔库里身为糯米果实能力者，可说是橡胶果实的高配版，能仿照鲁夫做出各种招式，拳头甚至更大更多更快，招招突破鲁夫的正面攻击，整场战斗都没有处于下风。而同时又具备能预见未来的见闻社，使每次武装社的攻击都能命中，可以作为3色霸气强者的典范。在蛋糕岛篇，贝基形容赤红大妈拥有无坚不摧的皮肤，可说是天生就有一层武装社附体，战斗时也是拳拳到肉，能轻松弹开4档鲁夫的攻击，甚至能跟凯多正面交锋打成平手。异于常人的防御能力，在武装社的强者中也算是数1数2。凯多身为最强生物代名词，4档鲁夫仅仅在一记武装社附体的狼牙棒后就不省人事，在这之前是从未遇过的场景，可见在武装社的掌握上，鲁夫还需多加磨练。凯多绝对是排得上武装社前3名的强者，如同 bug 般的存在，在年轻时期就具有铁拳卡普的称号，一拳就将全盛时期青椒的追龙追丁打凹进去。在顶上战争时，也充分的展现出高于3大将的实力，一拳将不死鸟马可击退，也与战国并肩打败了金狮子，甚至在40年前与罗杰击败最强海贼洛克斯。虽然平时以搞笑的形象著名，其武装社实力也是不容小觑。雷利作为前海贼王的副手，3色霸气运用自如，在夏波地主岛篇就展现出高阶武装社霸气，从内部破坏了炸弹项圈，解救人鱼海咪。和之国篇也认证此招就是更高阶的武装社，甚至被视为能够带给凯多伤害的招式。而身为教导鲁夫使用霸气的师傅，能轻松的将4档鲁夫打飞，就现在来看，可说是武装社高手中如同神一般存在的角色。被发现就惨了，这次海贼书报就到这，下通电话见。